死路仔，你手咧创啥啦？来拍网啦！免啦！妈。老君来当，去地用生意，不如我连他古来见伊。王啊，喂，家里他老东，让他把酒不应当。较大段的啊！你若是有买甲我来找迄个有山路，咱着找一个拼命的地方。好，要倒位？你讲。稍等下嘛。华安，华安，你莫紧张笑，缀我啦。来，我就来呀！苗花盛开，苗里芳，苗有色彩真迷人。慢慢行哩，苗看，苗看不一样，真轻松。红花断开，白花水，乌蝶彩花结相随。古边一丛野玫瑰，桂花攀枝出秋味。小勇啊！唔通走！小勇，稍等，你无死路仔啊！你是想要做啥物？我无要创啥物，是要甲你讲几句话啊。你是奴才，我是查某囝，井水不犯河水，哪有啥物通好讲？哎呀，小勇啊，咱是同一家人，讲几句有啥物要紧呢？人阮无时间。死路仔啊！你若搁唔啥，我就要大声喊叫人哦！叫人哦！小勇啊！哎呀，小勇啊，这啊，你就是袂明白我的心吗？你若我也毋是你巴肚内面头，我要哪会知影你的心伫咧想啥货？小勇啊，我这个奴才是为你做的，你知？你做奴才，跟我秋香哪有啥物关系啊？那大有关系咯。我若毋是为着你小勇，何必卖身体化好做奴才呢？哦，你哦，遐你着爸母早死，无厝通住，无饭通食，毋则来阮华府伫咧卖身。唉，你看，我这个人办敢才是无饭通食的人吗？哦，你若毋是为着食饭，你有何物苦呢？是为你呀、爱讲话，啥物人要相信你？你毋是，秋香啊，我是苏州的财主呢。啥物啊？你是财主哦？是啊，若要照我看起来，你是苏州的浪主。安怎讲我是浪主？啊无你倒一点有成财主，对着查某囡仔是骹来手也来，你连这点仔规矩对毋捌？这叫做财主成风流。这明明是浪主成下流。安怎讲这是下流呢？哪会无？你对虎丘山，就一直甲我对甲我入，你来到这个当庭直，无啊？
安尼毋是下流，无是算啥物？这叫做苗条淑女，君子好逑啊！嘿，你明明是存心不良，浪子下流。下流，上流，我敢若下流，我敢若上流，下流，上流，下流，下流，下流。好好好好。唔管你安怎讲，上流也好，下流也好，财主也好，浪子也好，唉，秋香啊，你的三笑真是害人何苦啊！哎呦，袂见笑。迄日的花球啊，阮当时殿前的摆布，迄个当啊是啊。你对我的一笑啊，表情意，害我的三魂啊，飞的上天哦。要我是笑你啊，望书生哦，你无规无矩，又搁无正经。你的一举一动是不断情，拄的前，拄的后，又飘啊情。我坐迄只小船啊，将你对河中的闺蜜啊，比个安水啊。你对我的离笑泼盆水，害我的刺拉皮啊，阮的空啊飞哦。嘿，要我是笑你呀，公主病，一只是亲啊像迄落落汤鸡。落汤鸡，啊为你若是鸡啊阿哥啊，嘛无关系哦。三分七票，嘛是边的你啊妹啊，假日对到。当顶阵，我费尽的梦是吧？为了美啊人啊，你三笑对我是来交引，再次为你哦，来要啊心的。人阮是笑你，太期待你自作多情对阵来，对你并无表情爱，你为我来卖身，可是强不该。哎呦，秋用的三笑啊！达千金，不过山崩大地震啊！我为你感情是不自禁，我风雨流珠的
明伊就是你秋香仔姊啊，无你我的哦，鬼毋是的。呀，你来救我，有何用？我秋香仔是袂晓做医生。让我去检着迄个伤时情啊，香的啊，这个花都在世啊，也无可能啊。呀，你我非讲，又非亲，你若搁是查某嘛袂可能。秋香你真是咯，人唔答应。我要去脚的动手啊，拍美人咯。你走了？走倒？什么？莫你笑咩？抓着抓着。放鬼啦！唔放，放了！真正。小等下啦，死路仔啊！安怎？我甲你讲哦，夫人若知影这项代志，你敢毋惊夫人讲断你的狗腿？狗腿，有树香啊，通抱通揽。无论猪腿、牛腿较大只，我嘛唔惊人讲。哈，你拢毋惊哦？唔惊。哎呦，安尼就惨咯！啦，鬼啦，看伊亲像五虎要加绵羊，使我无法偷溜。今仔日树香若无来滴狗手啊，我浑身脆骨也不罢休哦。哎呦，啊！伊明啊明是外开来到底，叫我如何来解危机？哎呦，死路仔，你手咧创啥啦？来拍网啦！免啦！妈。脑筋哪一动，去利用胜利，不如我言他古代便宜。太端的啊！你若是有会甲我来做迄个有山路，咱着找一个天命的地方。好，要倒位？你讲。小等下嘛。华安，华安，你莫紧张笑，缀我啦。来，我就来呀。拜托，你喏，开门者。我将你关放在茶房仔底，你才袂亲啊，像迄落小狗爬厝的狗咧啊！小勇啊！小勇！啊，我靠！不了的悲啊！哦，做人的将我的便利规个茶房啊！
着啊吼，这摆你先走就走袂去咯吼。咩花哥？是你。哦，我昏了。哎，现在你来要去食个薰了。哎呀，大尾唔食着，小尾切切着。